如果你最近也是反复咳嗽，喉咙不舒服，这里有痰的，胸总感觉闷闷的，那你就需要疏通肺经。肺经的位置是从我们的锁骨下方云门到中府，一直沿着手臂外缘到大拇指少商的这个位置。刮之前先涂抹精油，我用的是这种纯植物萃取的，配料表只有艾草精油和橄榄油，把它涂在我们要刮的位置。先从中府开始，从下往上刮50到100次。平常总是咳，容易烦闷的，就多刮这里，疏通开了，人就会很舒服。接着往下走，经过天府到尺泽，也是刮50到100次。如果你刮出来的是黑紫色的，那说明寒气比较重，一定要把它刮通。然后再往下刮是手腕这个部分，这个位置穴位比较重要，像平常喉咙容易肿痛的，就可以多刮刮这里。从起点到终点一气呵成的去完成，2只手都要刮。